可以看到保健食品出包加上黑心油事件爆发之后呢，现在大家可以说是人心惶惶，尤其提到这个免籽油呢，都觉得很可怕。不过大家常用的这个乳马林奶油上面呢，竟然就大喇喇的标示里头的成分就含有这个免籽油，再次引发恐慌。不过业者就解释，他们用的是大豆油，是不小心标错了。不过是不是真的就像业者说的是标错了呢？卫福部现在已经进行了调查。另外超商贩售的预饭团所使用的海苔也曾经用过大桶麻油，而超商业者今天就陆续发出声明，表示已经撤换了供应厂商，可以说是风声鹤唳。大桶长吉公司爆出以低价免籽油混充其他油品，使用免籽油的产品不少，连民众常用的乳马林奶油外盒标示的成分也含有免籽油。卫福部扬言要追查，业者赶快出面澄清，说只是标错了。国外技术也跟我们讲说，这正式配方是免籽油或是黄豆油，都可以成为我们乳马林的原料之一。国内购买免籽油也不易，所以从民国58年开始，我们都是一直用这个用黄豆油来做我们乳马林的原料。业者表示，成分标示是用外国给的配方，在台湾生产的57年来都没用过免籽油，只是一直没有改掉成分标示。因为这是原始配方，所以我们就给它写在上面。我们已经发觉有错误了。那因为从以前到现在，我们都是微小的修正，也没有大幅度的更改。那这一点我们会做尽快来做处理。大桶油品另外流向知名零食大厂联华食品，还有统一超商卖的预饭团海苔，以及全家超商的饭团海苔，也都曾使用大桶油品。事发后，超商纷纷发出声明，表示已撤换油品供应商，希望挽回消费者信心。UDN TV 周思瑜台北报道。